搜救犬对环境要有适应力，对地形要有优秀的穿越能力，要有强烈的工作欲望，更重要的是喜欢亲近人。刚刚我们在做训练，对方是一个陌生的人，完全没有跟这只狗接触，但是狗可以很快乐、很愉悦的去找寻呼喊它的人。必须让狗是快乐的去做这样子的工作，狗才不容易累，狗才不容易去抗拒这样子的搜索行为。投入训犬领域将近30年的段传仁，921地震时住在南投的他感受特别深刻。我们台湾当时并没有专职专业的搜救犬，由我这边捐赠一些幼犬以及他们人员过来这边上课训练，让搜救犬能在我们台湾进行一个普及化。那搜救犬是一个主动性的搜索器材，它可以深入到人类我们救难人员所没有办法深入的环境里面去，并且它可以运用嗅觉去发现存活者或者罹难者。这个方面的话，是现在目前所有的科技器材所做不到的。在他家里的墙上挂着已经往生的阿布在2005年获颁的证书。这个是台湾的第一支民间训练出来的搜救犬，通过了我们当初消防署的评鉴制度，还有就是它也相同的，它也通过了国际搜救犬组织 IRO 的一个认证。国内的搜救犬主要分为瓦砾搜救犬与广域搜救犬。民间专家建议，因应不同的灾难类型，增加不同专长的搜救犬。我们应该更针对台湾的灾害特性，来训练各种不同类型的搜救犬，例如地震类型的倒塌建筑物的搜救犬，例如失踪人、登山客，这些失踪人的一个搜索寻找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些所谓的寻尸犬，针对一些罹难者